要示范的是网红1号进阶版消除原因。Hola chica, you got that fuego fuego and you know I need ya。消元音模式。取消消元音。 You got that big big bubble butt, better keep my mouth shut。消元音模式。Go to work, dancing the oversized 1980 rolling t-shirt。取消消元音。 Better keep my mouth shut. I'll just watch you do your things。消元音模式。 Go to work, dancing the oversized 1980 rolling stone t-shirt。取消消元音。 Middle of the summer, and I really wanna see you undercover。消元音模式。 See you walking out the door, so I like to meet you. Say hello before you left. I think you should hit my line sometimes. 取消消元音。 但是网红1号测试，我过来。开始了。 双击666，双击666。求分享，那个求关注，关注主播不迷路。欢迎光临本直播室，请继续关注。喂，说话呀？奇怪，人呢？有请主持人闪亮登场。我们不一样，虽然会经历不同的事情，我们都希望来生和你相遇。么么哒，哇！ 我最辣辣的爱你，我爱你胜过喜欢我自己。哇哦，不错呀！ 现在来测试 A9300，这支麦克风，这一支。要怎么附和，又不得，又无可奈何。如果你也听说，会不会相信我？对留言会附和，还是你？ 知道我还是我，跌跌撞撞才明白了许多。懂我的人就你一个，等到你想起我，胸口依然温热。许多话题关于我。 就连我也有听过，我想我宁可都沉默，即使烦恼显得做作，
也把信仰从半剥落。那条防卫剩下什么？为什么脆弱时候想你更多？如果有想过我，想过多朋友，还是你依然会心疼我？好多的话想对你说，悬着一颗心没着落，要怎么附和？舍不得，又无可奈何。你说又不会相信我，对会不会还是你知道我还是好多动作才明白了许多，懂我的人就你一想要你相信我。伤口里让温热。帮我换个麦克风。下一册是 AKG P120。如果你也听说，有没有想过我？想不通找朋友，还是你既然会心疼我？好多的话想对你说，悬着一颗心没着落，要怎么附和？舍